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善善妈。今天我们来做金桔柠檬糕。首先，我们把金桔柠檬泡水加1勺盐浸泡10分钟，用盐搓洗掉表面的果蜡。好，清洗好后，我们把金桔切块。金桔呢，不要去籽，带籽熬制呢，止咳化痰的效果更好。柠檬去头去尾，切成稍厚一点的片。如果切得太薄的话，在熬制的过程中容易煮烂。把中间的籽给去除，这样可以避免熬出的糕有苦味。切好啦，加入水，开火煮化，放入金桔。现在我们就开始关小火熬制了。这个过程呢，大概持续20分钟。我们在中间呢要不时搅拌，避免粘锅。好，我们看到现在已经是粘稠的状态了，金黄透明啦。这时候呢，放入柠檬片，把柠檬熬到也是透明状态的时候，就可以关火了。温开水冲泡，很好喝哦。关注上上妈，每天更新好吃的。